诸位同学，请接着看第八句。令于一切道场中，尽佛境界悉开示故。这一句跟前面第七句也是一对。前面这一句讲的是持法啊，总持如来一代实教的大法。这一句呢是讲是佛啊，是，这是示现的，要把佛的境界展示给一切大众，令一切大众生欢喜心，欢喜修学佛法。欢喜入佛菩萨的境界。经文里面我们要注意，与一切道场中，首先你要懂得道场这个名词的含义。场是场所，道是佛道，这个场所具足佛道啊，佛是梵语，意思是觉悟啊。我们从意思上来说呢，这个场所具足觉道啊。换一句话说，这个场所的人不会迷惑。不迷，这个场所的人没有邪知邪见啊，这个场所的人的身心没有染污换一句话说，具足觉正净，这个场所就叫道场。不一定是什么样的建筑啊，释迦牟尼佛当年在鹿野园教导五比丘，那是道场。在旷野里面呢，树林底下草地上啊，六个人围在一起坐讲经说法研究讨论啊，你们想一想，这一次我们有这么一个机会访问韩国、日本，我带去两个理念，一个佛教是佛陀的教育，是多元文化的社会教育。那么在日韩这个地区从来没有人这个说法啊，我们这样给他介绍非常难得，与会大众都能接受。第二个理念就是佛教一切这个机构
寺院庵堂，我们中国人讲的大大小小的场所应当要讲经。要把经典明白的介绍给社会广大的群众，这一点他们也同意，能接受。当然这不是一段容易事情，为什么呢？首先要培养弘法人才弘法人才要经过严格的训练所以我们参观这个比丘山，是他们的佛教圣地在这个里面我们看到了，我们也听到了日本的高僧大德在这个山上修行，至少都是16年不下山了。诸位想想，16年不下山，他心是定的，定能生慧呀。学生修学期间当中最怕的是接触都市都市的诱惑力量太大了。往年我在台中跟随李炳南老居士，他在台中办这个大专佛学讲座，我参加了。我从第一届到11届没有中断过，参加了11届，第12届以后我没参加了。期限最长的4个星期，暑假结业的时候，李老师很沉痛地说了一句话他说：“诸位同学，你们到慈光图书馆来接受佛法的讯息，这4个星期下来呢，确确实实你们的气质不一样，有所改变这个讲座担任授课的老师有5位辛勤的教诲，你们能欢喜接受，但是今天结业了，如果到电影院去看一场电影2个小时，你们又恢复原状了。这4个星期所学的变成了留在你脑海里的一个印象，那个印象越来越淡薄，恐怕1个星期之后就没有了。这个话是真的，不是假的。是事实啊。我们在此地这个培训班6个月。6个月学生如果不出门，日夜心都在经论上。
那你们的气质不一样了。啊，六个月之前我看到你是那个样子，六个月之后看到你变还是那个样子，我就感觉到奇怪了。啊，所以修学的成绩在哪里呢？都在你面孔上，都在你表情上，都在你一举一动上。这是你真正的成绩啊！啊，毕业了，回到自己地方，自己家的人看到，哎，你跟以前去的还一样吗？那你就完了。一定要人家见到你，哎呀，六个月你变了样子，哎，你从凡夫变成圣人了。这成就了啊，那是培训班的荣耀啊！啊，培训班的立名啊，荣誉啊！把佛的境界表示出来啊！你看这个经文，见佛境界是开示故，开始开启显示了，我做出来跟大家看啊，跟从前不一样了，真的不一样了，心不一样了。以前妄想分别执着非常严重，自私自利，名闻利养，嫉妒障碍，贪嗔痴慢，非常强烈，现在没有了。现在起心动念为正法久住啊，为众生安乐啊，心不一样了，相就不一样了啊，相随心转啊，体质也随心转。六个月下来，学了一点嘴皮上的技巧，何况这个技巧并没有学到，心理上一丝毫的改变都没有，这怎么行呢？德行的教育一定要占二分之一了，才能够培育人才啊！古人讲：“教不严，师之惰。”教学有没有成绩，老师要负责任啊！啊，那话再说回来，我们学佛，啊，这一段经文是对所有学佛同学们说的。那这个一切道场，实在讲就是一切时一切处，心里头有道啊，你走到哪里
就是道场啊，不一定要什么建筑啊。啊，野外草地上一坐下来，那就是道场啊。啊，你一坐下来就讲经说法了。就解答一般人的这个疑难杂症呢、啊？维摩契经讲得好啊，你们大家去读读。道场在哪里？道场在自己心里，执心是道场，执心是真心，执心是菩提心的本体。马明菩萨在《起心论》里面讲执心，第一，这个讲菩提心，第一个执心，第二个身心，第三个大悲心。什么叫执心？如果我们把论跟经合起来看，意思就很明显了。经上讲，讲菩提心，第一个至诚心。啊，论里面讲执心，那我们就晓得了，执心就是至诚心，至诚心才叫执心。至诚，真诚到极处啊！这个心呢，一丝毫虚伪都没有。真诚到极处，这个心叫执心，执心就是道场啊！执心所在之处啊，无所不是道场啊！一切时，一切处。念念都想帮助众生觉悟啊，念念呢都想帮助众生离苦得乐。我们今天所说的机会教育一有机会马上抓住啊，要劝人，要勉励人啊，观察这个人现在迫切需要的是什么，我们要帮助他了。他如果说迫切需要的，他不相信因果报应，认为因果报应呢，这个说法不是事实，不可靠啊，在科学里头没有依据。大多数人都有啊，我昨天晚上跟美国一个同学通了一个电话啊，电话打得很长啊，我告诉他现在在这个世间帮助一些众生拿佛法拿儒学都来不及了，为什么呢？太深了，一般人很难接受。印光大师大势至菩萨才来的，他一生所提倡的所实现的因果教育，于是我们就晓得
相信因果报应的人，这个人能学佛，能接受圣贤教诲；不相信因果报应的人，佛法再好，啊，孔孟之学再好，他不相信，他不会接受。所以祖师大德把因果教育念出来啊，认为在这个大时代啊，帮助一切众生度过灾难，这是第一重要啊。但是因果要讲证据啊，我知道美国关于因果轮回出版的东西很多，都有证据。我说你在美国尽量替我找啊，那都是英文本，我们来翻译。啊，他替我收集啊。啊，打电话当中告诉我，哥伦比亚有个大学教授，非常有名，他也是心理医生，用催眠的方式来给这个病人治病，发现有一个人在催眠当中说出他80多次轮回的状况，这个人现在还在啊，过去生中啊80多次的生死啊，可以上溯到200-300年之前啊，所以我说那很难得了啊，80多次都不是人生，不容易啊。啊，他说这是很难啊，他是一个很平庸的人啊，多半投胎啊都是女生，只有2次是男生啊，这个职业呢都很卑贱。女生多半都是做帮佣啊，做苦力啊，男生的2次男生呢好像是做小兵啊，军队服役当小兵啊，这个都很卑贱啊，我就明了了，他地位很低，没有什么智慧，没有什么学识，所以他一生造的这个业是很平的，就是没有大的过失，也没有大的这个善行啊，所以生生世世的人生是在这个层次里头啊。那么他说出他死时候的经验啊，他说每一次死的时候他很清楚，感觉到自己身体飘起来了，实际上那是灵魂啊，灵魂离开身体，脱离身体，他身体飘起来了，飘起来的时候还看到家亲眷属围绕着他，这跟佛法讲的一样啊。所以佛法讲人断气之后啊，8个小时不能动他，他飘在空中看，看到大家对他的状况啊，这个时候触动他的身体，他都会有感觉啊，最好不要动啊。我们现在知道啊，念佛送他那是无比的殊胜啊。他说身体飘上之后呢，就有神，就有天神要来接引他啊，来引导他。他说那些神都是很有智慧。啊，引导他，带他到哪里去，再去投胎，啊，找他那个有缘的人，啊，念佛的人，佛来接引啊，啊，一生没有大悟，也没有大善，啊，
可是生死疲劳啊！生生世世也很劳累呀、啊，他不能解脱，不能出力呀、啊，老是搞这个搞这个一套东西啊。仔细去想想呢，这也是很苦恼的事情。那么在美国像这些例子很多很多啊，确实确有其人确有其事啊。他说现在他说出一桩事情啊，也是在过去好多事之前，他当兵啊，被敌人从他背后来的时候，用手掐着他的脖子，把他勒死了。啊，那个人呢？他很清楚，现在又来了，跟他又见面了。啊，是他的男朋友。啊，所以常常给他男朋友啊吵嘴。过去生中有这个有这么一段事情啊，我非常希望啊，他们从事于这个行业，亲身遇到这个事情，把这些东西给我们讲出来，我们把它录像，啊，录下来流通，给大家看现代、现实的轮回例证。那个这个从催眠里面呢发现有很多人从出生到来的啊，我过去看过不少这些资料啊，还有一些呢从外星球来的，不是我们这个地球上的啊，言语文字啊，这个生活习惯跟我们完全不一样啊，可见的人死了以后再投胎不一定在这个地球啊，有的到别的星球去了啊，我们要往生到极乐世界，那就不属于这一个太阳系，不属于这个银河系了啊。阿弥陀佛那边它也是个大星系啊，到那边去了，灵魂的速度非常快呀！光速、电磁波的速度跟它相比差太远了。上万亿个佛国度啊，它一念之间就能到达，光没有这么大的速度。啊，要用光的速度啊，通过十万亿这个佛国度啊，一个佛国度，照黄念祖居士的讲法，是十万亿个银河系。啊，那十万乘十万。100万银河系的那一方啊，光的速度那要多少年呢？太长了。但是灵一念就能到达啊，一念周边法界，佛的境界是什么呢？我们要就下意的来说呢，就是《大方广佛华严经》
要把这个境界告诉一切众生，这是宇宙人生的真相啊！像美国这一位教授医生为我们说的，他说他给那个治病的这个病人，就是刚才讲了他曾经说出80几次这个生死轮回的事情，他的水平很低。他说天神告诉他，人一定要宽恕要原谅别人，仇恨不能记在心里头，记在心里头会带到来世来世还不能宽恕别人，他说你永远带下去，而且越累积越严重这一位医生听了他说的这些话，他这些话肯定是很高智慧的人说的。为什么呢？说他这个水平是绝对说不出这些话来的。那么这些话确确实实与佛法相应的，与孔老夫子所说的相应的。孟夫子所说的相应的圣贤的教诲，人如果能行中恕，他们讲的宽恕，儒家讲的中恕夫子之道，中恕而已。人都能够中恕存心，佛家讲慈悲存心，这个社会就安定了，天下就太平了，天灾人祸就减少了。人人存心中恕，这个世界上天灾人祸就消灭了，不会再发生了。这个是佛经界华严的境界，我们从经文寄诵里面就看，太丰富了。世间人心目当中常常想着的真善美慧真善美慧在我们这个世间，诸位冷静观察，有名无实而在佛境界里面呢，它真实的佛境界里面给我们讲化身般若解脱，就化身里的三德了，三德密藏，这个是自信的心德无量的智慧，无量的德能，无量的相好。四时真相，我们这部经上虽然读的还不多，这才是第四品39品呢，我们才念到第四品呢。但是这个大意
我们逐渐逐渐明白了。虚空法界，唯心所现，刹土众生唯识所变。这个是佛境界里面的核心，佛境界里头最重要的思想，这个思想是事实真相。如果我们明白了，接受了，肯定了，你的心打开了。大乘法里头常常讲的，心包太虚，量周杀界。所生出来的现象就是大慈大悲。你一定能够真诚清净平等地爱护一切众生，你一定能够尽心尽力地帮助一切众生。像佛菩萨一样啊。那也许有人要问了，那我现在很苦啊，佛菩萨为什么不帮助我呢？你很苦，佛菩萨知道，佛菩萨看得很清楚，他现在不帮助你就是帮助你。为什么呢？你苦受尽了，业障消除了，这个时候教导你，你才能接受，你才能回头，你才能真正得利。我现在就想回头，我现在就能接受。你可以这样说，佛菩萨看得清楚，你现在根本就不能接受。为什么呢？有口无心呐。正到你能接受的时候，不要开口，佛菩萨就来了。我们凡夫对自己确实掌控不了啊。佛菩萨清楚啊。我们一会想东，一会想西。自己都不能控制自己，自己都不能主宰自己。今天喜欢这个，明天喜欢那个。你看看像社会呀，这个年轻男女相爱。今天结婚了，过几天离婚了。从这些地方我们就明了啊。自己控制不了自己自己不能主宰自己所以佛说凡夫无我我是什么意思呢？我是做得了主的意思自己对自己做不了主。你的心是浮动的你的心是随着外面境界转的什么时候你真正做得了主了，不会受外面境界影响了。楞严经上讲的，若能转境则同如来你哪一天自己能做得了主，佛菩萨一定来帮助你不管你信不信你不幸福他也来帮助你，应以什么身得度他就现什么身。佛是门中不舍一人实话了
佛菩萨对众生慈悲到极处啊！啊，我们凡夫哪里知道？啊，怎么晓得佛对我们恩德之大？啊，没有人知道啊！啊，到你知道的时候啊，你那个感恩的心呢，报恩的心呢，才真正能生得起来。现在你生不起来，原因就是你不知道吧？啊，迷惑颠倒嘛，自己做不了自己的主，还说什么？啊，所以古大德说一句话，说得好啊：“随缘消旧业。”啊，我们今天在世间做的是随缘消业，后头一句话重要，更莫造新殃啊！希望随缘消业，不要再造业了。那么你得住佛菩萨感应，得住佛菩萨帮助，很快就现前。如果现在还在造业的话，那就没法子了。不但你的业没有消啊，你的业天天在增长啊。人一定要真修啊。啊，真修成疾，你自己照镜子你能看得见的。你这个相貌年年不一样啊，一年比一年好啊。啊，我们赞佛了，相好光明无等伦呐、啊。我们自己相貌愈变愈好，心地愈变愈清净，愈变愈善良。啊，这个是你在行菩萨道。啊，这个经。普贤菩萨为大菩萨讲的，所以念念要契入佛的境界。啊，我们是凡夫啊，我们一下达不到这么高的境界，但是总要把自己境界不断向上提升。学佛真的是佛讲的没错，富贵学道难啊！啊，你生活过得很富裕，你把学道这一桩事情忘掉了，哦，眼前欢乐场所去玩玩，好，这个很高兴很快乐啊，修道疏忽了，忘掉了啊，你不晓得到娱乐场所去玩玩，我们出家人是造业啊。为什么在家人他就不造业，出家人造业呢？在家人到那个场所去玩，社会上一般人看正常的，出家人到那个地方场所去的时候，人家就说：“哎，这出家人他怎么到这儿来了？”连到你就骂佛教，就骂释迦牟尼佛，你把佛的形象破坏了啊，破坏佛教的形象，罪过在阿鼻地狱。所以如果你实在放不下啊，这个世间种种娱乐场所实在放不下，
还俗，那正确。啊，还俗你天天去玩，你没有破坏三宝，没有破坏佛菩萨形象，你不造地狱罪业。这个重要啊。啊，所以这一件衣服不容易搭了。无戒十善，你都做到了，你还不够资格打这个衣啊！啊，沙弥律仪完全做到了，还不够资格打这个衣，啊，沙弥律仪统统做到了，只能打慢衣啊，这衣上不能有格子。啊，打这个衣啊！比丘戒、菩萨戒，通通都要及格啊！啊，100分没有啊，至少要有70-80分呐、啊。这个衣搭在身上啊，哎，你才感觉得很舒适啊。啊，60分都不行呢，那都很惭愧啊。啊，如果1分都没有啊，你披上这个衣就是罪业。啊，为什么呢？冒充佛教。毁坏佛教的形象。你们想想看现在的法律。啊，商标，商标是 mark, 商标啊。你要模仿别人的方标商标，你就犯罪啊！啊，你要受到法律处分了。佛家这一件衣是他的商标啊！你要冒充佛菩萨的商标，竟敢破坏佛菩萨的事业，那还得了？真正是胆大妄为啊！现在看到好像还有个人样子，真正觉悟的人，真正修道的人，看到你，地狱众生啊！你在地狱里头已经挂号了，已经注册了啊！转眼之间你就要去报道去了啊！这些都是事实真相啊！那么我们今天要帮助别人啊，实现佛境界。什么是佛境界？最简单的、最扼要的啊，就是这些年来我们总结佛法的陀罗尼总纲领：真诚、清净、平等、正觉、慈悲，看破、放下、自在、随缘、念佛。如果你不会，不会那是最简单又最正确，没有丝毫错误，就是或者南无阿弥陀佛，心里头一个杂念都没有。这是在一切场所示现佛境界。啊，也对着境界视而不见，而对境界听而不闻。啊，不是说你没看见，你没听见，也看见也听见，怎么样呢？决定不放在心上，
佛法里面讲不落印象，心里头呢只有一句阿弥陀佛，这是佛境界。所以我们决定不可以轻慢念佛的那些老太婆老阿公不可以瞧不起，不可以认为他们愚痴。他们如果是一心念佛，他们已经入境界了，我们还在造三途罪业，哪里比得上人呢？现在说老实话，从前黄念祖老居士跟我讲啊，古时候出家人有道心啊，成就不可思议啊。所以佛教这个修行顺序啊，第一个是出家男众，第二个是出家女众，第三个出家男众，第四个出家女众，再加女众，现在颠倒了现在修行念佛往生人数最多，成绩最好的在家女众其次的在家男众出家人不修行啊，天天搞什么？搞名闻利养。念念多想，对一切人事物控制、占有，起心动念都是搞这个，背思叛道啊！这个思是释迦牟尼佛我们的本思啊，打着佛法的旗号欺骗一切众生。求得自己的名闻利养的享受，造作无量无边的罪业，这是现前我们佛门的现象。如果我们发心出家，我们要怎样整坐起来？决定不能够同流合污啊！他做得很如法，他是我的好同参道友；他做得不如法，我就要离开他了。佛教导我们莫宾，莫宾说我们不理他。对他敬而远之远是决定不听他的，决定不学他的见到他对他有礼貌，对他恭敬决定不能跟他学佛教导我们怎样应付卧比丘佛经上讲的莫宾莫宾就是这个意思我们中国人讲敬而远之佛法说莫宾这个语言都要记住，就是决定不能跟他学，决定不能常常跟他在一起保护自己觉真净修净土的人特别重视清净心保护自己的清净心，保护自己的善心这个善心就是
这是最少的五戒十善。啊，真正要守得住，要做得到。切记妄语两虚，妄语是欺骗人，两舌是挑拨是非，这个罪比什么都严重。在古时候国报八十地狱，现在更重了。要知道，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讲到此地。